CBR 919，上世纪90年代的产物，也就是 CBR 1000的前身。它还有个孪生兄弟黄蜂919，机器大同小异，基本没有什么区别。机器是拆装过一遍了，证实没有对错，可是效果不太理想。故事的起因是大哥那边找了一个汽修的朋友，拆装了一遍，拆装完之后启动困难，缺缸，还有个异响，还说这张中钢垫是花钱找人定制了一张。果然，这是汽修的风格。活塞是清理的挺干净的，缸里面有生锈，这个应该是不着车放的时间挺久了。汽油本身就具有清洗功能，机器不着车的时候，发动机往里面吸汽油，汽油不燃烧，它就会把机油清洗掉，就会产生这种效果，生锈。这个水泵改得非常好，只要思想不花破，办法总比困难多。管它呢，只要你能用得上。曲轴用手根本转不动，负载很大，得用工具才勉强转得动。这么大的负载，热车根本打不动。也有可能是它活塞生锈的原因，但是最怕的还是它下面连杆，我怕它装反了，要不是没有这样的案例出现。万幸，连杆这些都没有装反，就是拆箱体的时候感觉扭力扭得过大了，重要的曲轴啊都没有问题。按照这个活塞生锈的时间来看，放的时间不低于半个月，有2道活塞环已经是卡住了，如果时间放得再久一点，后果更严重。中钢都没有问题，没有明显的拉伤，洗还能用。箱体打了扭矩回来，试一下曲轴有没有变形，非常的湿滑，不幸中的万幸。他不是说还有个着车异响吗？问题找到了，在这里有个气门没装好，都快脱落了。至于脱落出来什么后果，大家都知道。量完所有的气门间隙，我感觉这是最离谱的。排气气门全部都在标准范围，进气气门8个，没有一个是有气门间隙的。这是没调气门之前的缸压，7、8斤，着车没问题，但是马力会很弱。可能汽车修多了，都忘记有这么一回事了。汽车基本都是自动气门，都是不用调间隙的，这一环节肯定是直接跳过了。就摩托车来说，除了那个 CB750，就没有哪一款是自动调节气门的，调完马力瞬间增加20匹。